我喜欢吃麦当劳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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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什么喜欢吃麦当劳？我觉得肯德基更好吃。不，肯德基的汉堡不好吃，麦当劳的汉堡好吃。麦当劳的汉堡好吃。麦当劳的汉堡好吃。说拿1005吧，1005也挺难的，1005也挺难的，1005也挺难的。那软件怎么下载呀？应该是在摩托上下载的。他是要说一段故事吗？对，他会给你一个文档，然后几个文档让你选择一个故事。你那几个故事，那5个故事，你想选哪一个呀？我选的故事应该很像吧。